今天我们要来学习怎么准备点心，用到的材料有1小包点心、剪刀、盘子。这个是干燥剂，是不可以吃的，所以我们把它放回到袋子里，当做垃圾，丢在垃圾桶。那现在我们的点心就准备好了，现在请小朋友们自己来准备点心，谢谢。